申请哦是没有用的。全世界的老百姓最讨厌他们的政府啊，就是贪腐的政府，司法连大法官都没有公信力的，还有这两个案子都没有办法处理。2024是大选，民进党应该输掉。前总统陈水扁为了儿子高雄市议员陈志忠因为洗钱罪被判刑一年，北上凯道为儿子请愿，引发外界热议。对此，绿营大佬前桃园农田水利会长黄金春直指陈请没有用之外，还点名这两个人如果民进党不好好处理，2024就注定了。他洗钱是不是很明显的证据？他是判一年的，而阿扁呢已经关6年4个月了，都有关嘛，都不是没有关。这就是司法上的有公正性，但是我看这个小英总统司法，很多人都对他改革上都没有，反而好像有偏袒建筑的样子。所以我认为这个来陈请老师没有用的。像我都一直心里认为司法连大法官都没有公信力的，违背良心，公平公道都处理都没有。那个没收水利会的农田水利法。概括承受全国17个水利会的农民的财产，这一点我就认为，连大法官15个都13个是御用的大法官。既然13个一个人在写意见，剩的都签名，就这样，这个叫大法官解释吗？太明显了，外国都在认为是一个国际大笑话。还有现在我跟他看挣百亿，人家就认定你是一个贪污的集团了。所以你司法单位还不给他弄清楚，是给他还他清白，或者确实有独立厂商或勾结的事，就把他处理掉，那就不会影响到整个政党。所以我这个一直没有处理，我很担心民进党的选举啊是非常困难，尤其如果提名侯友宜啊，我看很难的、啊，因为侯友宜有一个好的特色，他从行事年轻就是打黑，就是打贪腐的人，刚好。他出来就是拿你这个贪腐贪污的或者低道德嘛，人家专门抓坏人的，所以这个选举就你民进党不慎重嘛，就很容易就这样失败。全世界的老百姓最讨厌他们的政府啊，就是贪腐的政府，所以这个没有办法，他们还要再检讨吗？大家都知道啊，2022为什么输掉？不是林志坚的棒球场，还有郑文灿的巴德运动场，3亿变12亿，5亿变14亿开始吗？因为2022就是黑，就是政府啊勾结黑，还有贪腐输掉。如果2024是大选了、啊，这两个案子都没有办法处理，那结束了，民进党应该输掉。